他们应该听过，但是不知道有没有带过，我想送给他们。大家都支持国货嘛，我也来支持一下，而且我也挺喜欢机械表的，特别是这一款我特别喜欢。那现在这一次的火爆的话呢，我觉得的话呢，跟目前年轻人他们的那种家国情怀有很大的关系。他们呢以用国货为荣，他们呢喜欢那些复古的国风，对于那些我们原来认为是比较落后啊，或者是认为比较老土的那种产品的话呢，现在的话慢慢被那些年轻人呢，他们给挖掘出来，他们的话呢，更用不同的眼光跟角度呢去审视这些原来的老产品。